全部被他打的。他打的你的是吧？嗯，对。你怀孕了他还打你啊？现在我头痛，我头有点发晕。我也打了吗？嗯。二婚女人遭到丈夫家暴，怀胎八月被打得遍体鳞伤，丈夫直言宁愿打光棍也不要你。眼前这个满脸委屈的女人叫做杨山，今年已经36岁的她是个不折不扣的高龄产妇。本以为怀胎八月会得到丈夫的贴心照顾，可现实却狠狠给了她一巴掌。丈夫非但不管她，还对她实施了家暴。在杨山的口中，丈夫江浩是个不负责任的人，要他去办本身让他不去办，然后就没有去，我就说你去做生真是没看见你做，天天跑外面去玩呀、钓鱼啊，就谁喊你去马上就去了，我喊你去做一件事就不会去。每天不是和朋友出去鬼混，就是去河边钓鱼。最近由于肚子里的孩子即将出生，杨山想到孩子的出生证还没有办，于是她找到丈夫，希望对方能抽出时间和她一起去处理，可丈夫却对她不理不睬。有些怨气的杨山忍不住抱怨了几句，哪知丈夫突然抱起，对着她暴打一通，随后更是拿起菜刀将家里的电器全部砍坏。做完这些后，江浩拉黑了杨山的联系方式，再也没有回来。那么这对夫妻之间到底有着怎样的矛盾呢？在杨山的带领下，调解员来到了江浩的母亲家，可婆婆对于杨山的到来显得很不乐意，宁愿玩手机也不愿搭理儿媳。而她之所以不待见杨山的原因，还要从她儿子结婚时说起。刚才他们两个人结婚，结婚的我儿子还说了，他说他比我儿子只大3岁，后来结了婚就大6岁，儿子是欺骗婚姻吗？当初杨山与江浩谈恋爱时，故意隐瞒了自己的年龄，这让婆婆非常气愤。结婚后二人的生活也没有过得很安逸，整天不是在吵架就是在吵架的路上。杨山还频繁在婆婆与丈夫面前提出离婚，这让老人对杨山越发不满了起来。而让老人产生怨气的地方还不仅仅是这些，全部被他打的。他打的你的是吧？嗯，对。你怀孕了他还打你啊？现在我头痛，我头有点发晕。我也打了吗？嗯。女子隐瞒婚事嫁给小6岁的老公，不料在怀孕后遭到对方暴打，并直言宁愿打光棍也要离婚。原来当初杨山在遇到江浩前曾经有过一段婚姻，可结婚还没几个月的功夫，前夫就偷偷背叛了他。我领了结婚证才几个月我就发现他那个，我就离了，我就法院起诉就离。所以我就好敏感的，只要他一出去，他一对我隐瞒一点点事，我就敏感，我就感觉他在外面背叛我了。得知真相后的杨山随即赶往法院起诉了离婚。杨山的童年时光过得并不快乐，由于父母早早离世，内心极度缺乏安全感的他渴望得到别人的关爱，可没曾想第一段婚姻就遭到了背叛。对感情失去信心的他，这些年一直都是一个人过，直到江浩的出现给他的生活带来了新的变化。江浩比杨山小6岁，可对方的体贴让杨山倍感温馨。由于害怕对方不接受自己，杨山索性隐瞒了自己的婚史和年龄，直到二人来到民政局领证的那一刻，事情才真正被揭晓。但是江浩还是坦然接受了这一现状，结婚后的二人也过上了一段甜蜜的时光。杨山也在那段时间里为江浩流产了4次，今年再次怀孕的她决定生下这个孩子，但是江浩却显得有些抗拒。可躲避不是个办法，问题总归是要解决的。最终老人还是拨打了儿子的电话，让他早点回家进行调解。等了许久后，江浩终于现身了，但是看向妻子杨山时，眼里满是冷漠。我说实在，我宁愿一个人打单身，我都不找这样的人。我就说了，我有个朋友比我小6岁，小4岁，这个朋友他直接说他是你要是离婚了，我绝对给你办事。他表示自己其实不在乎妻子的年纪，也接受了对方二婚的事实，但是杨山婚后做出的一系列举动触碰到了江浩的底线。如今的他宁愿单身一辈子，也不想再和杨山有过多的联系。他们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全部被他打的。他打的你的是吧？嗯，对。你怀孕了他还打你啊？现在我头痛，我头有点发晕。我也打了吗？嗯。女子隐瞒婚史和年龄，二婚嫁给小6岁的老公，不料在怀孕后遭到对方暴打，并直言要和他离婚。杨山性格多疑，控制欲太强，每当二人发生争吵的时候，杨山都会以自残为要挟，强迫江浩低头。一次两次的退让换来的却是杨山的变本加厉，限制他的人身自由不说，还在他的车上安装了定位器，试图找到江浩在外不中的证据。觉得不对劲啊，我说我跑在哪里他都知道，然后我就找来把我车一下车子看上面有没有装 GPS，然后两台车都有。
这些事情如果只是家里谈谈也就罢了。杨山将这些事传播到了江浩的朋友耳中，丢了面子的江浩开始慢慢与杨山疏远了起来。我现在对他一点感情都没有，我告诉你，你让他拉黑我，我也拉黑他，就这样，就是互相拉黑了啊。每当争吵发生后，拉黑对方是夫妻二人唯一默契的一件事。杨山并没有否认丈夫的说法，在他看来，自己的这一系列举动确实找到了丈夫与其他异性接触的证据，这也让杨山加大了对江浩的怀疑。在上一份婚姻中吃过亏的他，对于这段婚姻开始变得更加小心谨慎了起来，生怕现任丈夫再次背叛自己。可他越是激进，江浩便越是抗拒，最终导致双方水火不容。而从杨山结婚后开始，江浩就没有给过他一分钱，哪怕是怀孕了也是如此。我怀孕到现在他没有出过一毛钱生活费，他在这里住着还是用我的钱。如今他已经怀胎八月，没办法像之前一样好好照顾自己，他希望丈夫能回心转意，给他多点关心和疼爱。但是杨山真切的话语并没有打动江浩的心，如今他的心里只有一个想法，那就是和杨山离婚。至于杨山肚子里的孩子，他也不想要了。如果杨山执意要生下来的话，他会给予对方一定的经济补偿。他现在这个期间，包括他生小孩下来之后要待一年，是不是？啊，对啊。这个期间，我都承担。由于江浩心意已决，不管调解员怎么劝说都不愿回头，最终二人签署了一份离婚协议。江浩在赔偿了70,000元后，彻底与杨山划清了界限，两人的婚姻也走到了尽头。毕竟还是不想放弃这段婚姻，说实在的，说我的真心话，我真的不想放弃。毕竟小孩在我肚子里面，我还是想生下来，想给他一个完整的家。那么你认为这两人谁的过错更大一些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